小毛哥跟毛爸爸来了，说要给你买了新衣服，去试一下吧。毛爸爸买的，那不都是一样吗？呀呀呀！去试一下，去试一下。哎呀！爸爸，给你买新衣服，穿的是什么？新衣服哎！衣服。哎呀，这谁都已经穿上了。还不买？帅帅帅！哪里帅？哪里帅？我亲妈的还帅啊！帅，你去试好不好？谢谢毛爸爸。快去吧！哈哈哈！真破费了啊！你小伙子，那是我的表情。哎呀，哎呀，穿好，这么穿好就出来了，好看呢。哎，怎么样，还可以吧？好像大了点吧？嗯，不怕，大了点可以多穿两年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怎么来，连不到你人了？穿新衣服了，去给妈妈看一下噻。谢谢妈妈。你别摔了。